今天下午想用十个童女的比喻跟大家做互相的一起的学习。那我们先来翻开这段经文，在马太福音的25章。马太福音的25章。看第一节到第13节。马太福音的25章第一节到13节。第一节，那时天国好比十个童女，拿着灯出去迎接新郎，其中有5个是愚拙的，5个是聪明的。愚拙的拿着灯，却不预备油；聪明的拿着灯，又预备油在器皿里。新郎迟延的时候，他们都打盹睡着了。半夜有人喊着说：“新郎来了，你们出来迎接他。”那些童女就都起来收拾灯。愚拙的对聪明的说：“请分点油给我，请分点油给我们，因为我们的灯要灭了。”聪明的回答说：“恐怕不够你我用的，不如你们自己到卖油的那里去买吧。”他们去买的时候，新郎到了，那预备好了的同他进去坐席，门就关了。其余的童女随后也来了，说：“主啊，主啊，给我们开门。”他却回答说：“我实在告诉你们，我不认识你们，所以你们要警醒，因为那日子那时辰你们不知道。”13节，我想这个比喻我们应该都非常的熟悉，那这也是其中一个几个比喻当中，从小那小弟就记得的一个比喻。然后那虽然它是一个在我们脑海中可能印象非常深刻的一个比喻，但它又是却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比喻。因为十个童女的比喻也好，或是后面其他才干的比喻，或是分山羊或绵羊的比喻，其实都关乎于末日那个得救的一个关系。这是在24章，当耶稣的门徒在问耶稣说在末日有什么征兆的时候，从24章耶稣就告诉他的门徒有哪些征兆。但 这段对话是没有断掉的，一直延续到25章。从24章告诉他有哪些征兆之后，接着耶稣就讲了这3个比喻。所以有些传道者就会把这3个比喻说成是末日3个比喻。那其实最近小弟事情有蛮多的，那也让小弟在心灵上面有一点累。那刚好在准备这个的比喻当中，给小弟学习到了一些东西，也提醒到了一些东西。那在这边做跟大家提出来做互相的一个学习。那我们先来看第一节，第一节这边说，那时天国好比十个童女拿着灯出去迎接新郎。这边起头就说到天国好比十个童女拿灯去迎接新郎。那一开始就讲到了这个比喻，其实就是关乎着天国。我们在马太福音13章那边，那或是应该是2年前或3年前，陈长老也来我们这边跟我们讲这比喻，马太福音13章7个天国的比喻的时候，那我们都很清楚，那每一个那7个比喻当中，一开始都是说天国好像，那这边是说天国好比，其实在英文都是一样的。那我们知道马太福音13章那边说到的7个比喻都是关乎神国里面的事情，那也是关乎教会里面发展的事情，从一开始那它发展的过程到后面会延展到怎么样。那这边耶稣一开始也是说天国好比，所以
一开始耶稣在讲这比喻的时候，很清楚地讲到这是关于神国的事情，乃关于教会的事情。那说到四个童女拿着灯出去迎接新郎，所以我们很清楚的，这个比喻就是讲到在启示录十九章七节那边所说的，耶稣要再临来迎接他那装饰整齐的心腹。所以这个比喻就直接把思绪拉到最后面那边去了，就是耶稣要再临的时候。那所以耶稣用了这个四个童女的比喻来讲到那个时候的状，那个时候的样子。所以既然是讲到天国的比喻，那虽然在这比喻当中都没有提到心腹，只讲到四个童女，不过既然是讲到天国的事情，那耶稣要再临，他是要迎娶他的心腹，那又是讲到天国的事情，所以在这比喻当中，其实心腹更适合来讲就是教会。耶稣再临的时候呢，他是要来迎娶他的教会。那在这个比喻当中，我们可以看到的背景是在夜晚。那从夜晚当中，相信也可以让我们联想到一些教训。第一个就是耶稣再临的时候没有人知道了，那个时辰没有人清楚了。在二十四章三十六节说只有父知道，连子都不晓得。那启示录三章三节说到，说那个日子绝不能知道，所以是非常非常肯定的一件事情，就是那个日子绝对没有人会知道。所以神要再临的时候，我们只知道有一些征兆，那一天呢是哪一天，没有人可以知道。所以这个比喻用夜晚来讲也有这样的一个意思。不过另一个可以让我们联想到的，就是因为马太福音前面二十四章是讲到这世界在末了有什么征兆，那耶稣讲了很多很多会有什么样的征兆，像国要攻打国，会有大灾难等等的。所以耶稣到二十五章连到这个比喻用黑夜，所以可以让我们知道当耶稣要再临的那个时刻那个时候，它是会黑夜的，世上呢会是非常黑暗的，非常败坏的一个状况。那这从马太福音二十四章我们都可以知道，从启示录我们可以晓得。所以耶稣要再来迎娶的那一天就是这样的一个状况，没有人知道，但是世界呢从属灵的角度来看会是非常的混乱。那耶稣为什么在二十四章当门徒问耶稣说世界末了会有什么征兆的时候，耶稣也用了一整章跟他们门徒这么说，但是到二十五章之后马上转变了，耶稣不再讲世界有什么征兆了，到二十五章马上就开始讲天国的比喻了，这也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转弯。所以其实从这边可以让我们知道什么，耶稣在主题上面的一个转弯，这是同一个对话，这是同一个对，同一个对话，同一个状况。那耶稣这个大转弯可以让我们知道什么，就是知道其实这世上他虽然会不断的越来越败坏，越来越恶化，但是神国的事情呢，说是神教会的事情，它是不会受到影响的，它是会持续发展的。那一天仍然会来临，耶稣那一天，当那天到的时候，他就会降临，那来迎娶他的心腹。那从以弗所书第一章二十三节可以让我们知道，他说到教会，那说到教会是他的身体，是充满那万有者所充满的。所以神的教会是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所以这世上多么的变化变得不好，教会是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地方，他教会的发展
只会持续的朝着被装饰整齐的一个方向进行。我们看启示录的21章，启示录的21章，21章23节，21章23节，那城内又不用日月光照，因有神的荣光荣耀光照，又有羔羊为城围城的灯吼。21节就说到那新耶路撒冷，那圣城的一个荣耀吼。这边特别说到城内是不用灯的吼，因为有神的光在里面，又有羔羊围城的灯吼。所以当耶稣要来迎娶他的心腹，被装饰整齐的心腹的时候，他是充满着荣耀的吼，他是不会被这世界所影响，他就是朝着这个方向到最后。所以其实耶稣在告诉他门徒的时候，当门徒问耶稣说有什么征兆的时候，耶稣讲了这么多之后，马上转了一个方向，开始跟他们讲天国的比喻。其实也是在告诉他的门徒，那也是告诉现今的我们，其实世上所发生的事情都不是那么的重要，都不是我们应该把我们焦点所应该 放的地方。那而是我们应该要把我们的焦点放在教会里面的发展，放在神国里面的事情。这是当门徒他们非常想知道那一天会有什么样征兆的时候，耶稣转了一个方向告诉他们说，这个才是重点。虽然跟你讲了这么多，但是这个才是重点，神国的事才是重点。我们看回来马太福音的25章，25章第一节，我们这边刚刚所读到的，就说到有10个童女，他们拿着灯去迎接新郎。那刚说到心腹在这边更适合比喻成教会，那童女呢，就是更适合的，其实比喻成是我们每一位信徒。那因为在哥林多后书11章2节，我们很熟悉的，保罗曾经说，我把你许配给基督，就如贞洁的童女一样。所以童女在这个比喻当中更适合比喻是我们每一位信徒。不过呢，是指着我们每一位吗？我们来看2节到5节。第二节说，其中有5个是愚拙的，5个是聪明的。愚拙的拿着灯却不预备油，聪明的拿着灯又预备油在器皿里。新郎迟延的时候，他们都打盹睡着了。从这边说到有5个愚拙5个聪明的，那其实这边主要也不是说会有一半是愚拙的，一半是聪明的，它主要是讲的说愚拙的跟聪明的，他们都会共同的存在。那从他们这愚拙的也好，或是聪明的也好，其实他们有共同的点，他们共同的点就是他们其实都有油，但差别只是一个有备油，一个没有备油。但是呢，当他们来要迎娶耶稣的时候，他们都是有油的，并且呢，他们灯是亮着的，他们灯是发亮的。当他们这10个要来迎接新郎的时候，他们都是有油的，并且灯都是发亮的。那从马太福音5章16节，我们都知道这灯发亮的意思就是代表我们的好行为。那在加拉太书5章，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些都指的是什么，圣灵的果子。那如果从启示录19章8节，它所代表就是圣徒的义。那其实都代表着
我们生活上的一个行为，那也代表了圣徒的义。那但我们可以看到这十个童女，不管是愚拙的也好，也是聪明的也好，他们一开始都是有油的，并且都是发亮的。所以这十个童女一开始是可以，他们所代表的其实就是说，这十个童女他们是有资格来迎接新郎的。我们知道油都代表是圣灵，在圣经里面，那我们每次讲到这个比喻，我们都会把油比喻成圣灵。那光呢，刚有说到，就指到我们的好行为或是圣徒的义。所以这十童女他们来迎接，他们所代表的就是有圣灵，在他们生活上有好行为或是有圣徒的义，他们来到这边迎接耶稣。所以这边可以让我们看到，第一个让我们有资格要来迎接耶稣降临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有预备，我们一定要有油，再来我们一定要有好行为。所以从这边可以让我们提醒到，当那天来临的时候，那我们是否有资格来迎娶耶稣。那另外这个共同点可以让我们看到，就是他们在等待的过程当中，他们都睡着了。那不管是聪明的也好，愚拙的也好，有备油的也好，没备油的也好，他们都睡着了。那其实也是在告诉我们，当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上，其实我们所有的人都会有软弱的时候。在24章12节这边有说到，只因不法的事增多，许多人的爱心就才渐渐冷淡了。有时候我们的软弱是因为看到这世界上的败坏，或者是这世界上的黑暗，所以让我们软弱下来了。那有时候是因为我们自己肉体的软弱，就像耶稣在克西马里院祷告的时候，那三个使徒跟着他，但是都睡着了，所以耶稣就跟他们说，你们要警醒，虽然你们心固然愿意，但是你们肉体软弱了。所以从这可以让我们看到，其实不管是聪明的或愚拙的也好，这让我们知道，其实每一个人在这个世面上，我们都会有软弱的时候，都会有睡着的时候，有可能是因为世界的关系，也有可能是因为我们自己肉体的关系。那但是差别在哪里？看第6节到第8节。第6节到第8节，这边半夜有人喊着说，新郎来了，你们出来迎接他。那些童女就都起来收拾灯，愚拙的对聪明的说，请分点油给我们，因为我们的灯要灭了。这边说到了他们聪明的跟愚拙之间唯一的差异点，就是有备油的，他的灯仍然亮着，那没有备油的，他的灯是即将要灭掉的。这个灯亮着或是当灯要灭了，我们可以知道从这个比喻最后就决定于他们能不能进到这一场婚宴当中。所以其实从这一段可以让我们知道，第一个，我们可能一开始有油，那我们一开始我们灯是发亮的，那我们一开始可能在我们生活上我们都有把该做的行出来，我们有好行为在身上，但是这些事情呢都不代表都会一直持续有着，因为我们会有软弱的时候。那从启示录上面也会看到，我们会有各样的考验，会有各样的逼迫，那在我们生活上我会面对种种的挑战，这些都会影响，就像他们这边十个都软弱了。那在启示录也特别提到，
那个受的印记，我们两个礼拜前有听到讲到启示录，里面说到你们若没有受的印记，你们就不能做买卖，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说不定我们现今还没有碰到这样的状况，但是我们仍然会要面临我们的考验跟软弱的时候。所以当我们面临在这些状况的时候，那我们是否还能持续等量着？所以这边第一个可以让我们知道的是，其实那一个资格其实不见得一直都会保存着，有时候当我们没坚持下去，其实灯就灭了。那第二个可以让我们知道的，其实就是耶稣要告诉他的门徒，就是你们其实都会软弱了。虽然24章里面跟你们讲了这么多，但是这边告诉你们，这边耶稣要告诉他们说，你们都会软弱。那在你们的信仰路程上面，其实你们要行出圣徒的义来，其实有时候是困难的。但是你们要被忧，这边耶稣就在从这比喻当中就讲得很清楚，你们要被忧，因为只有被忧，你们灯才不会灭。那也只有被忧，其实才能真正拿到那个可以进到这一场婚宴的门票。所以被忧成为非常一个重要的关键。我们来看以弗所书的第6章，以弗所书的第6章，看18节，以弗所书的第6章18节，18节，靠着圣灵随时多方祷告祈求，并要在此警醒不倦，为众圣徒祈求。以弗所书第6章后半段就讲到全副的军装了。那当全副军装全部讲完之后，18节就讲说，你们要靠着圣灵随时多方祷告祈求，并要在此警醒不倦。所以圣经其实每次提到祷告的时候，那其实这边都告诉我们，其实我们要随时多方的祷告。那祷告就是备油的一个过程，当我们随时多方祷告的时候，这个就是备油。所以其实耶稣用10个童女的比喻来告诉他的门徒说，虽然你们会软弱，那你们在行好行为上面你们可能会碰到困难，不过你们要学习这聪明的童女，因为只有随时多方的祷告，你才能在这样一个世界当中，或者在你的软弱当中，你的灯仍然发亮的。所以可以想一想，当这5个聪明的童女，当他们软弱睡着了，但是他们的灯其实仍然发亮着。所以他们代表的就是，当我们在软弱的时候，我们仍然可以行出神所喜悦的一个行为，以及神要我们做出的一个行为。所以关键就在于我们是否有随时多方的祷告。那愚拙的童女呢，会说于他们愚拙，其实因为他们非常的可惜，因为神赐给他们圣灵，他们不懂得用，所以在他们软弱的时候，他们就不断的软弱下去了，他们就失落掉了，他们就灯就灭了。所以这是聪明的童女跟愚拙的童女最大的差别，在软弱的时候，一个灯仍然亮着，一个就灭掉了。这也成为他们是否能进到婚宴里面一个最大的差别。我们来看回来
25章的第八节。马太福音的25章，看第八节和第九节。马太福音25章第八节和第九节，愚拙的对聪明的说：“请分点油给我们，因为我的灯要灭了。”第九节，聪明的回答说：“恐怕不够你我用的，不如你们自己到卖油的那里去买吧。”这边当新郎来了，那愚拙的要跟聪明的拿油，不过聪明的童女跟他说：“我的不够你用，那不如你到卖油的那里去买吧。”从这两节，其实可以让我们看到，其实只有自己所备的油，才能帮得了我们自己。那我们没有办法从其他人身上得到可以进到这婚宴的门票。只有我们自己备的油，可以让我们自己能撑着。那其实这也是启示录当中给我们的一个观念。启示录22章14节。你们说到那些洗净自己衣服的有福了，可得权柄到生命树那里，也能从门进城。这在两个礼拜前的圣经讲习会，其实有读到这一个。当时王传道特别讲到，其实我们的衣服呢，是我们要自己洗，没有人可以帮我们洗，也没有人可以帮你洗，衣服是要自己洗的。相同的，在这边油也是一样，这个油呢，是你要自己备的。当我们自己没有备油的时候，我们可能就是面临灯要灭的状况。特别是在软弱的时候，那个灯可能会灭得更快。那从这段另一个可以让我们知道，就是一定会有人没有准备好，一定有人到那一天来临的时候，自己是没有准备好的。所以这给我们一个也蛮重要的提醒，也是告诉我们在我们属灵生活当中随时多方祷告的重要。那这也是耶稣为什么转了一个方向跟他门徒讲说，这个才是重点，你们要为自己备油，你们要随时多方的祷告，而不是这个世界上 他的一些变化。那也所以也是在告诉我们，在我们的信仰过程当中，那随时多方祷告的重要性是什么。我们再看第10节和第11节。第10节，他们去买的时候，新郎到了，那预备好了的同他进去坐席，门就关了。其余的童女随后也来了，说：“主啊，主啊，给我们开门。”12节，他却回答说：“我实在告诉你们，我不认识你们。”当耶稣要来迎娶他装饰好的教会的时候，那这边可以让我们看到，那预备好了的就同他进去坐席。所以只有那些预备好的，那一些不受世界所影响，那一些不会受到自己的软弱所影响，那仍然可以在我们的生活当中行出圣徒的义来的那一些信徒，在这边说他们是预备好了的。那他们要进去和耶稣一同坐席，一同得到荣耀。那可以让我们看到，当他们坐席完之后，门就关了。那愚拙的来了，说：“主啊，主啊，给我们开门。”耶稣却跟他说：“我不认识你们。”所以可以让我们看到，这个门呢，对于那些预备好以外的人
是不开门的。虽然这些愚拙的，他们来一开始来迎接耶稣的时候，他们是预备好的，他们是有油的，他们灯也是亮着的，但是到那一天真的来临的时候，因为他们灯将要灭了，门就不为他们开了，因为神说我不认识你们。所以从这边可以让我们看到，要神认识我们，那就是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我们要随时多方的祷告，我们要把油备好，让我们的灯是亮着的，让我们的行为呢是个合乎神样式的一个样子。我们来看最后一节十三节，这边说到，所以你们要警醒，因为那日子那时辰你们不知道。这边耶稣讲了一个结论，对于他讲这个比喻的一个结论，就是说你们要警醒，因为那日子那时辰你们不晓得。所以其实在我们信仰生活上，我们要警醒，我们要知道，我们要随时的多方祷告，那我们也是从祷告当中呢去获得警醒，所以这相互都有关系。当我们越祷告的时候，其实我们会越知道我们更应该警醒。当我们越少祷告的时候，其实你会发觉，你会感觉越不需要警醒。所以其实这边耶稣就特别跟他们说，你们要警醒，一方面要随时多方祷告，另一方面从祷告当中去懂得要警醒。所以当耶稣在来临荣耀他来迎接他装饰好了心腹的时候，那我们是否也能参与这一场的婚宴？我们可能在这个时间点我们是预备好的，我们是配得来迎接耶稣的，但是在未来我们若要也能是配得来迎接耶稣的时候，那我们就要随时多方的祷告来备油，因为现在准备好的样子不代表以后就是准备好的。所以耶稣在讲这十童女的比喻就特别强调了，就是要随时多方的祷告，这就是神国里面的事情。耶稣转了一个方向，特别叮咛他的门徒这个的重要性。所以不管是十童女的比喻也好，或是才干的比喻也好，或者山羊分山羊或是绵羊的比喻也好，其实这都关乎于得救。在十童女的比喻当中，就让我们知道那随时多方祷告的重要性，以及在我们的生活信仰生活当中能持续不受到软弱影响，能继续行出神的一个喜悦的样式，就是那圣徒的义。下午简单就用这跟大家做分享，我们一起来唱诗。